射手的喜事儿就要登门了啊！那你能看到这个视频绝非巧合。明天下午5点，一则激动人心的好消息将悄悄降临，把那些令你头疼的人和事儿通通甩开，一切艰难险阻都将成为过去，开心的时刻即将到来，你的事业和财富都将迎来一个新的高潮啊！从今之后呢，只有更多的欢声和笑语，而且那个心心念念的人就要回来找你了。相信我啊，我的直觉向来灵验的。但是这一切都是未来的事情，目前射手的心思呢，仍然牢牢地放在那个特别的人身上。那就连我们射手都在感叹，明明自己是那种豁达的人，怎么会被这样的一段关系给束缚呢？其实原因很简单啊，就是一张权杖骑士已经为这段感情奠定了一个基调。这一次的相遇注定就是一段复杂的缘分，逃避并不是解决问题的办法。双方的这份感情深刻而痛苦，因此即使两个人觉得这段感情消耗了自身太多，但是为了对方，仍旧希望能持续的坚持下去。但是爱情这个东西，有的时候不是求多，而是求质，投入越多，关心也就越深，这就导致了射手和对方之间的存在一种比较心理，总是在询问对方对于自己的爱是否深切，期望在所有的人面前大胆地表达对于自己的爱，常有一些挑剔和过于苛求的意味。那说实话，我认为射手已经做得很好了，因为从权杖骑士的牌面来看呢，对方他可能更倾向于现实思考，甚至在权衡利弊之后做出决策，这些我们射手都看在眼里。毕竟射手本来就是智慧过人，因此对方的每一次犹豫还有摇摆都未能逃过射手的目光。虽然每次留下的伤害似乎微小，但是日积月累的失望和失落已经让射手深受其害。因此我们射手此刻就开始提出任何要求啊，或者说期望就变得犹豫，生怕自己同样再落入之前的那种情景，重蹈覆辙。那么射手现在是不是真的准备去开启一段新的生活呢？我个人认为射手是有这个意愿的，但是似乎命运的轮盘并没有允许射手如此轻易的摆脱束缚。因为当我们仔细观察这个牌面啊，可以发现这个牌面当中展现了3个人围绕着圣杯的舞蹈的这样的画面，这就象征着射手在心底里仍然将这段感情看得极为重要，甚至愿意继续为了对方去做出牺牲。为爱牺牲奉献是美好的，但是射手还是需要更加擦亮眼睛啊！毕竟这个圣杯的牌面上是3个人，也隐约暗示这段感情可能是会有第三者的介入，而这个第三者对于射手和对方的感情虽然不一定构成实质性的威胁，无疑会对这段关系产生一定的影响。这种影响可能是正面的，让射手和对方重新燃起爱意啊，也可能是负面的，加深2个人之间的误解和分歧。无论如何，射手对于爱情的执着和坚定不会改变，但是这段感情未来仍旧充满了未知数。真的，如果对方能像我们射手一样坚持，那么外界的干扰无非是稍纵即逝的风云。那么对方他心中的决定究竟如何呢？实际上我认为对方他并没有选择的余地，因为对方他这边的10号牌权杖10，这个很明显象征着一种强大的影响力和控制欲。他希望射手在各个方面都能听从他的领导，或者他希望射手能为他付出更多。在他看来，射手的付出他不仅仅是为了他一个人，而是为了2个人之间的关系。因此权杖10呢，它就是回应着前面的权杖骑士的牌。可能会有人批评对方自私，但是我认为并非如此啊，因为对方他确实是始终将2个人的未来视为首要考虑的，他真心希望2个人的生活能更加美好。无论是射手的斤斤计较还是其他的考量，都可能是对方他经过深思熟虑之后的选择，但是他可能没有意识到射手会有多痛苦，会感到多么委屈。所以实际上对方在本质上呢，还是一个较为现实难以共情的人。即便是双方能重归于好，那射手可能仍然需要容忍对方他一些固有的缺点啊，因为毕竟秉性难移嘛。但是我想强调，一段关系的稳固，要么来自于双方的相互包容，要么源于共同为之努力的改变。对方他同样可能在默默忍受着射手的一些不足，对吧？所以只要双方继续携手前行，那这种努力就值得称赞。但是关于射手和对方是否能够回到最初的那个温馨的状态，我不得不说，展望未来的情形似乎不是很乐观啊。因为牌面预示的是魔术师牌嘛，就似乎在说2个人被往昔的回忆所困，既沉醉于曾经的快乐，又恐惧复合之后再次遭遇失败，导致彻底的分离。因此双方宁愿保持现状，保持这种平淡无奇的关系，但是我们的周遭人来人往却从未停歇。正是由于双方的袖手旁观，让第三者有机可乘。那就像我之前遇到的一位朋友啊，当第三者介入他们的关系，他深感悔恨，为什么没有能早些向对方表达自己的真情。同样射手的这段感情，大家也怕重蹈覆辙，虽然彼此深情款款，但总是在暗中关注，无人愿意打破沉默，首先迈出那一步。难道我们真的就愿意目睹双方这样以悲剧收场吗？甚至带着误解各奔东西吗？因此我想对射手和对方说，如果你们心中仍然有未了的情愫，就不应该让这份感情变得遥不可及。